放一条龙。OK， 好，这次由宜兰市就是推广的攀岩运动。那我们这次会在四月举办一连串的攀岩推广运动、推广活动。然后我们预计会在四个周末，在周六的下午会有免费的推广课程。那详细资讯可以在我们的粉专上面可以看得到，对，然后也在宜兰市公所的一些网站上可以看得到。嗯，好 ，OK。来，中间的中间，宜兰市江市长为了推广各项的运动，非常的卖力。同时呢，我们的育成中心的进驻厂商也在我们运动中心的攀岩场设计了很好的攀岩运动课程，也希望我们全县所有的爸爸妈妈、小朋友想来学习这样的运动的话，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我们提供免费的课程让大家来体验。如果有兴趣的话，有可能会变成是我们宜兰县甚至是国手，因为从下一届奥运，也就是东京奥运开始，攀岩已经变成是奥运的指定项目。我们未来呢，宜兰可能会有很多的宜兰之光代表国家去参加比赛。